来，今仔日阁反寒咯，大陆冷气团到位，北部甲东北部日时的高温只有16度到18度，阴暗愈暗会愈寒。中央气象局讲，阴暗日暝到明仔载透早是这波冷气团上强的时阵。气象局阁针对着新北市、桃园市、新竹县甲苗栗县来发布着低温的特报，讲恐惊会降到10度以下，而且会一路一直寒到礼拜日。咱的乡亲爱穿好烧。 街路遮人，大拢穿真高，冷气团落南，气温降真低，透早就明显的感受。不过上寒的时间也未到。最冷的时间点会落在礼拜6的清晨跟礼拜天的清晨。那预计中部以北。 还有东北部的低温大概只有12到14度，普遍上来说，那南部地区跟花东的普遍低温来讲的话，大概是15、16度上下。不过要特别注意的，在沿海空旷地区跟近山区有可能出现10度左右的低温。气象局佫针对新北市、桃园市、新竹县、苗栗县发布低温特报，今日到礼拜早起有可能会出现10度以下的低温。落雨主要伫拜5集中伫北部，礼拜冷气团对减重。 礼拜2到除夕这段时间呢，目前看起来是一个比较温暖舒适的天气形态。但是除夕这一天呢，要注意北方开始会有东北季风开始南下，所以目前来讲的话，对除夕天气上的预报来讲，还是有一些不确定性在。除了这一波过年前未阁有冷空气来，要加把握时间做摒扫，迎接旧历年的来临。